希望今天有三个帅哥连我，然后他们都是会跳舞的，然后可以跟我 PK 库卡伊。想想也蹲起吧。耶、你说吧，你说。三号。摇两下就可以了，被抬了，宝宝，别给自己加戏，你一会儿被抬了，你摇两下，真的。手里握着杆子。表现自信，我跳的不是可爱版的，我觉得我跳的很魅惑。一开始的时候先酷一些，好尴尬的。你会跳大摆锤吗？干嘛呀，跳个舞而已。刀锋那个肚子笑死了。他好自信的，跳这个要自信。下次给刀锋自转动。扶着一个杆子，然后开始了，前面都不算，现在是开始的。后面的我没学，
妈欢迎星星，欢迎星星，欢迎星星，嗨星星，嗨嗨嗨！哇，啊，星星的危机我也有，真的，我跟星星一组吧。你见不见？你见不见？知道。我们玩，我们玩那个票最多的，然后惩罚三个人吧。好好好，行。然后，票第二多的，票第二多的露腹肌跳酷卡一，票第三多的，然后可以露吗？跳大摆锤，票第四多的倒立。不准把衣服扎到裤子里。星星，这样吧，这样吧，你就是你趴在床上游泳。星星，我趴在地上游泳是吗？坚持不伤，坚持不伤，宝贝。小心，谢谢小心的女朋友。谢谢我。好，马老师，马老师跳那个跳你刚才跟那个刀锋学的那个屁股，对。谢谢杰哥，谢谢。徐亮，蹲，不要烦马老师哈。马老师，妈呀，你穿的什么衣服啊？马老师不用做了。马老师不用做了，马老师，对，我先小心一点。然后宝贝们，咱们众筹一下，谢谢分享。不用，就不聊。谢谢故事老公，谢谢故事老公，谢谢故事老公。感谢小心。我倒立唱征服是吗？嗯，对。好。啊！我去，这么快。就这样被你征服，切断了所有退路。我的心情是坚固啊！不行了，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！我天，哇，这么这种我做不出来，我真的做不出来，我只能、我只能往上爬。玩 PK 还挑惩罚呀？唱歌的气息都没影响。哎，我们玩 PK 都不挑惩罚的，就是别人说什么我们就要做什么。我那天劈叉，我都快腿都劈废了。但是你真的很厉害，你像马老师，要是到底想征服，那个征服可以把所有人带走。就是只有一个全世界毁灭的高音，对对呀、耳朵直接耳朵直接发炎，就这样嘛，一开始的时候是这样，然后这样，然后后来再这样，你要往下放一点镜头，你这样太色情。不，你要往下放一点镜头，只拍你的腿和腰就可以了，你的表情太色情了。脸不涉黄，对啊，不拍脸吗？不拍脸，只拍你的短裤。准备开始了，跳！然后你要翻过来再跳一遍，准备要准备翻了、哦。我去！我顶出去了，我的妈呀，这啥呀？徐老师，你的屁股一点也不翘，但是很大呀，都是肥肉。什么？我的屁股不是肥肉，我的屁股绝对不是肥肉，真的是。你不听？全都是。站远一点，我们看一眼嘛。啊，等到我了。哦，站远一点是吧？来，徐亮站远一点，来。他说他的屁股很翘，我看的是不翘的呀、啊。你把衣服勒一下嘛。家人们，救命啊！还好。这个镜头我觉得真的容易被封、啊、真的是星星的要求太高了。好，马老师我骂回去，把徐亮给我骂回去，对啊，就是帮我，刚刚徐亮是不是骂我了？你帮我骂回去。好，没有徐亮，你没有什么，你没有，你天天舌头伸，你以为你是蛇精吗？你在那伸舌头伸，你那个头发怎么那么油？咋的？是没钱买洗发水是吗？你头发油脂流炒菜是吧？给汉英做炸酱面是吗？还有每天那个头像个鼹鼠一样，就是这干什么？很低俗，脸部涉黄，你知道吗？这是干嘛？讲话跟爆米花似的，过一会儿崩一个，过一会儿崩一个，屁股那么大，你真以为你是卡戴珊？你顶多是个徐冬冬，你顶多就每天这样椰汁。还有什么？让我再骂骂你，不要哭，你又不是我，哭了也没人心疼你。喝水，别喝了，那个就是少喝点碳酸饮料吧，越喝那个胸部发育的越大，还嫌不够吗？还嫌不够吗？徐同学，收手吧。哦，对不起，金麦郎，对不起。好，可以了，我骂完了。然后星星这样子吧，星星在后面扭腰吧。不是，我刚才想说汉一来着。哦，汉一，徐亮，做人不要太过分，徐亮。汉一今天是我的队友，啊、汉一是我的队友的话，那我想我远啊，没有，还是你退到那边去。谢谢什么？谢谢 IFS 姐姐，谢谢 Sherry 姐姐，谢谢陶博宇，谢谢梦想，
快到后面滚去。哎呦，我想罚那个，我想罚马博宇。好，你来罚，谢谢你，给姐。但是马博宇做不了那些惩罚。倒立去，倒立去，喊你。快倒立去，你亲什么亲？你快倒立去，你别亲了，快倒立去。快点。又没赢，你说什么？干嘛？马博宇，是我对你有啊，你懂不懂？马博宇经济独立。哦，我会，我真不会断立，我真不会倒立，我真的不会倒立，我不是骗你们。哎、为什么你们跟我连的时候你们票这么多啊？不要停，立刻过去，不要停。哎，他们跟我连的时候他们票好多呀，我惩罚不了他们。不要停。纽约，纽约，谢谢奔跑者，谢谢，谢谢山瑞姐的浪漫列车。还是我们多，星星，你过去纽约，快去啊，星星。宝贝，宝贝，宝贝，我们徐亮，徐亮继续。哎哎，谢谢燕子姐。汉一，你快点去换短裤，汉一换短裤。马博宇，你换个背心。那可能要等我一下，我得去上趟楼。很远吧？你不能快一点，你不能快一点。上去，然后哦，这卷上去就好。哎，那我硅胶就露出来了。你露出来，露出来呗。算了，快一点。算。那好，没事，可以的。换好了。哦。继续扭，谢谢顾里，谢谢顾里老公，谢谢顾老公，谢谢顾少老公，谢谢夏瑞姐，谢谢竹林里的雕，谢谢雕雕姐，汉一大摆锤，顾少我的宝贝，汉一大摆锤，快点，我靠，谁放音乐这么快？对着你的腿，往下放你的镜头，我要看到你的小腿。不是，他腿好细呀、啊，他腿好细呀、啊，你看他腿好细呀、啊。他们三个要去游泳吗？你们三个穿的？哎，你滚开！你不要说他，以后他不好意思了。宝贝们，能不能救救我？宝贝，宝贝们，我们上、哎。如果不是马博宇会被封，这个惩罚也是马博宇的。十秒，我们手枪，好吧？我们帮星星守一点，只有十秒。谢谢 Sherry 姐姐，不白。谢谢姐的浪漫营地。最后五秒钟，别带回家，我带了，我今天带回家了。哦，谢谢顾里，哎，为什么？谢谢火火，星星，好多呀，我又被惩罚了，第二名。抱歉，星星，抱歉。哎呀，我又被惩罚了。汉一，你挑一个吧。汉一，你发星星吧，我来发徐亮。徐亮刚刚说要我好看。徐亮这样子吧。徐亮。先去洗个头，把头洗一半，然后就一半带着泡沫，一半是干的。然后是不是我刚才不想让你做这惩罚的。刚刚就是你说的，就是怎么说呢？没有什么，就是今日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，就是该出手时就出手，就以后的事情以后再说。留一线吧，马老师，留一点吧。没有，我好不容易赢一次，你快点就是把头洗一半，然后洗完之后就是一半头在这里就一直，然后说十句那个博宇宝贝，我错了。星星来个大摆锤，星星来个大摆锤。我吗？我不会跳大摆锤，那我只能那我就是勉为其难的跳一跳吧。我哎、啊，其实就是扭腰，就是那个。我跳的不是很好，我不是很会跳。没事。徐亮我都敢看，你又不敢看。谢谢顾里。星星会跳库卡伊。哎，他挺会跳的呀，这些动作。放大呀！哦对。可以啊，他还说他不会跳。好了，可以。好，辛苦了，星星。汉一，你知道我这边说啥吗？啊，我这边说别的主播一个人三个大哥，我们三个人一个大哥。但是这一局我赢了，你能赢一辈子。行，我是大连铁梯，我是大连铁梯，我是大连铁梯，我大连铁梯。把眼睛睁开说话。我是大连铁梯，宝贝们，我是大连铁梯，大连铁梯，宝贝们。我也整，我是大连铁梯。这边是大连铁梯。我被鄙视了，家人们。我是大连铁梯，真的，博宇你。鄙视了，我。博宇就是能赢我一辈子呗。嗯，但是这局我赢了呢。我们老魏跟欠揍的一样。
别笑别笑，你就是能一直赢我北伯鱼。我不能一直赢你啊，但是这一局我赢了小徐怎么办呀？行，真的你就趁我一时病你就在这要我命啊。好坏呀、啊、啊，好绿茶呀、啊、好绿茶，我天，虽然我跟他是队友、啊、但我也忍不住了、啊啊、马博宇，真的你别输，真的你真的别输，你别输，真的、啊、你千万别输了嘛。同学，我只是用你想惩罚我的东西来惩罚了你，你怎么就急了呢？他急了，兄弟们，他急了。马博宇，你千不是你千万别输，马博宇，你千万别输。啊，那你能把我怎么样呢，徐亮？我真的，我希望你能一直赢马博宇，真的，我真的很希望。哦，这样子。我希望你永远不要，我希望你永远不要输在我对面。嗯，好，你还挺善良的，徐亮，你是个好人。那当然，救命啊！我已经气死了，他也最多把徐亮给气死了。真的，这个小女孩真的是，怎么感觉徐亮、啊、小女孩小，你知道小女孩怕什么吗？小女孩怕大连铁梯。我就让你真实，今晚我就让你拿鞭子教训你。真的害怕徐亮，这个顶呱呱照愁死了。谢谢马博宇、啊哎，谢谢你、啊。跟他们三个人连麦还舍不得走了，可烦。谢谢你让我洗头，可烦。那今天我们俩三个再组可以打开，可低档，然后我还玩的可带劲儿，舍不得走。他们三个就很像那个。就很可爱呀、啊，虽然他们的游戏，虽然他们的游戏很低档，然后很。刚刚那时候孤生过来，我就很像那拉克，什么意思？孤生是谁？就主演那个大哥。哦。还挺可爱的，他们三个可好玩，玩的我都出汗了。徐老师，你要这样，徐老师你要这样。油了油。我要看你的肥肉。真的可以这样吗？我要看你肥肉。给他放大，给他放大，房主放大一下。真的可以这样吗？可以，给他放大。真的可以吗？这可以，真的可以，没问题的，徐亮。可以，肚皮没事。肚皮没事。他没有大肚子呀，那不是腹肌吗？是腹肌。我站起来，徐亮，别害羞。我的那个皮脂比较高，因为我在增肌，所以皮就是我里面是腹肌，只是皮脂高。你在增肌吗？对，我在增肌，我是有腹肌的。你说。那你把你的拉链拉下来一点，我看一下你的胸肌。你要这样，要这样，就是要这样。哦，真的有胸肌，他有胸肌，多展，你要多展示一点啊、哦！难得得水，老舅太少了，就是直接弯腰，再弯一些。哇，你看起来像细狗，你胸肌这么大，谁在截图？哦、让我赢一把吧。徐亮怎么还截图呢？徐亮，真的吗，老舅？我爱你，爱你，爱你，老舅。徐亮真受不了，你咔咔截图，那声音咔咔的，吵死我了。汉一不是我，不是我，汉一不是我。谁在截图啊？不知道。上分贝，足简直。少年们真的赢。顾里，谢谢顾里。感谢老舅，感谢杰哥。啊，掉了，还是赢了。感谢老舅，感谢杰哥，感谢杰哥。可以。这样，让我来开吧。双手抱头，来了金花！哎，我没有。马老师今晚，马老师今晚好帅啊！马老师，马博宇，我见过的所有，我见过的所有处女座，见过我的第一面，然后第二天就跟我表白，所有处女座。对，下一把打不过我不真的。哎，我特别招处女座喜欢，我的前任好像。我想体验一下，就只有两个是双子座，其他两个人是处女座。我理想很，这没劲，因为我散光，因为我想到我玻璃了，我的眼睛。张叔，你送给我的那一瓶香水在哪儿呢？就是那个肥皂味的。好，我就搞一瓶。你看我香水可多了，我看，哎呦妹，哇，那么多啊！有没有什么适合我这种？你。那星星好像很懂香水，有没有什么很适合我这种气质的香水？适合你这种气质的，你太闷骚了。你适合这种，就是带一点，你适合这种汤姆·福特的那种，带一点烟草味的，就是那种渣男的感觉。那我适合什么啊，星星？哎，那这个香水多少钱？超过500吗？这两千多，适合我。哎，我不是嫌它贵，我香水是多少钱？科研室的啊，那个香水超级好闻，300多啊，300多块钱。科研室有一款300多的香水，超级好闻。哎，你给我推荐这么便宜干嘛？这叫什么？我不是因为那个贵，我就感觉那个不合适。这科研室那叫什么？
穿破的呢。啊，不是啊，就是科研室的呀，他就叫科研室的呀，就是科研室。它是那种男生喜欢的味道。哦，行行，不是，有人说 别推荐了，没有必要给我推荐这个便宜的，我不用，我不用这么便宜的，我一般都用那种。他说这产品保税，那叫凡克雅宝，叫凡克雅宝，它不叫保税，那保税的产品保交税了。别丢了。其实我不怎么用到香水，我好丢人啊。大地好闻，比蔚蓝好闻。大地是哪一款？哇，你们怎么还换？你们还轮着播？我真是。香奈儿那个蔚蓝，就是我感觉越闻越像那个男。我也闭嘴。张叔，我马不会欺负我。张叔，马不会欺负我。张叔，张叔，你们两个，你们两个是一起睡觉的？不是，你可是很冒昧。那个汉一，你们两个汉一很会问，汉一真的很会问。我真的是直男，直男，直男。咱们四个人里面，就我最像直男。马博远，那个侯家浩找你的时候，你们俩互识了吗？互识是什么意思？你开玩笑，开玩笑，不会当真吧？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，开玩笑。哎呦，你看呀，就是这个叫张叔怎么这样子呀？他讲话真的让我都听不太懂，听不懂你整那个吃了屎的表情。不是，感觉听起来好着急，这问题问的，好着急，听起来感觉就是。不太好的样子。没有，没吃醋，没吃醋，这不是涉及到他们三个人之间吗？我就是想八卦一下。可没有，可不碍我的事儿，可不碍我的事。你们待会儿就是我，待会儿我记一下，我待会儿就把这些小样全部买一遍，就是那种小样很便宜嘛。把小样买一遍就看着好玩。便宜吧？我真的我今晚睡觉。票多的罚另外三个，票少的然后就是过程是不一样的。好好木。对，没说过。三月过程过百，然后最终结果也是一罚二三四。好。我真的不想输一晚上，一输一晚上。那我们每人一个小星星，我们先过一百票，然后让他们三个人跳大摆锤。没有，就是因为我知道我赢不了，但是我的两个好队友呢也别想活。啊，我都在这儿，我觉得还挺好看的。走开，那我走了，三位，走了。你蹲后面吧，你蹲后面，你蹲后面吧。哦，蹲着。那你还等什么呢，张叔？你跟撤呀，还在这儿。我是星星，是不是？快跳舞去，快快快，快把肚皮，快把肚皮露出来。马博远，到后面扭屁股去，边扭边说自己想要长出来。汉一，好嘞哥，好嘞哥，马上就来了，马上就来了。哥，蹲在那边坐一二。啊？谢谢，都是老救星。蹲在那边做那个刚才的一二，前后一二，感谢都是龙君分手。快快点，前后快，感谢都怪错，不容易被封了，我要长出来了，感谢都是龙君，我长出来了，爱你爱你，马上断奶，不要断奶，不要断，长出来了，感谢长出来了。你快涨啊！你看什么看？我让你看票了吗？你十四票看什么看？你不是能赢我一辈子吗？马博宇，你不是能用？你快！感谢老舅，感谢老舅。今天偷懒干嘛？现在偷懒？看你怎么没？马老师快说话！快说！快长出来了，我快长出来了。看一说我不想要我自己的身体了，我好嫌弃自己，我想做女生。我为什么要跟你们三个人玩这个？我不想要自己的身体了，我好嫌弃，我想做女生。我不想要自己的身体了，我好嫌弃自己的身体，我想做女生。星星说，马博宇，变成零吧。星星说，马博宇变成零吧。OK， 如果是落后的就这样，我这也不可能，我这也不可能剪头的，我这，我靠！我想偷点，我想偷点，我偷个墨镜，偷。谢谢山瑞兄弟，又输了，感谢我都是老舅，感谢都是老舅。我现在弄一下那个大摆锤的音乐，然后你们三个都出屏幕，然后我说谁进场谁就进场，然后开始扭，可以吗？马博宇给汉一表白，然后汉一给徐老师表白。那我给你们关个美，给我表白。汉一，我真的，你还记得我第一次跟你一起连麦吗？汉一，他说你是热干面，不是，就是你第一次跟我连麦，就是我是怎么迷上你的？因为刚开始跟你连的时候，我觉得就是你还好，你只是就是那种普通的帅哥，但是呢，你被我一个嘉年华打赢了之后，你给我画画画的可认真了，就是。你的那个认真的举动让我觉得着迷，然后后来我就是处心积虑，我通过云大力，然后就是又跟你再次连麦，但是那一次我没有把握好我的机会，我就是顶了一个油头去见你，被你说成热干面，然后我就很悔恨，所以他们都知道我没有遇见你之前，我从来没有就是每天直播洗头，也从来没有就是按时直播或者就天天直播这样子。遇见了你的人，你的人非常可爱，非常的有人格魅力，而且你有的时候去我的直播间看，你就散发了那个温柔的气息，慢慢的我感觉到了。
这可能是陪伴，这可能是另一种的感情，它不是普通的朋友的关系，而是一种爱意的渐浓，而是一种至死不渝的爱。我觉得星星是我想要的那一位，而不是马老师和汉一的他们那种低俗的感觉，他才是真正的阳春白雪。我觉得如果是星星的话都可以。我举报星星，他跟你表白他不睁眼。渣男，他就是我给你我的信了。我天哪，张嘴就来。没有，好感人啊。Okay, 不是他后面说的就是有点浮夸，但前面说的不浮夸的时候可感人。谁？徐老师。哦，还说他全程鬼迷之眼的，他都没有睁开眼睛看你。没有，因为我不好意思看，我不好意思看。他全程就这样。因为我不好意思看。徐老师不是，徐老师睁眼了，你看他现在的眼睛也是这样的呀。哦，也是哦。没有信心。其实虽然我们这两天才刚刚就是刚刚认识，但是我以前也是经常在你的那个抖音上就是驻足。我嘴巴比较笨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，就是以前就是对你的那种喜欢我不敢太表达出来，然后呢，我就因为我以前也是一个就是普通的一个粉丝嘛，然后我现在就是为了跟你更靠近一点嘛，我就玩了抖音，就玩了直播，现在有这个机会就是慢慢一点点跟你连线，然后所以我才就是用了一点点就是小小的手段认识了这两个二货，然后就是因为我知道他们就是跟你认识。对，我不希望就是说跟你说这个东西，我不希望给你带来负担，我只希望就是你能接纳，就是允许我继续这样对你的那种感情，你不用答应我，就是我只希望你允许我就是在后面默默的爱你。我答应你。来吧。你和徐老师，你们俩张嘴就来。没有张嘴，给他俩看看什么叫专业。